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蓝是星空，我是凌晨2点蓝。本期视频给大家推荐一款非常好玩的手机 APP， 它可以让你照片中的人物或者动物直接开口说话，而且非常的好玩。首先，我们先看一下效果。蒙娜丽莎在说话，我们可以先看一下视频。大家好，我是凌晨2点蓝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非常好玩的手机小技巧，让你的手机迅速翻倍加快。好，视频看了，大家看到了蒙娜丽莎呢就一直在说话，而且这个说话的内容呢，你也可以自定义。好，闲话少叙，我们进入正题。本期视频我们用到的这个 APP 呢叫活照片，在各大手机应用商店呢都可以下载得到。你直接在应用商店里面找到活照片，直接搜索出来进行安装就可以了。安装过之后呢，在桌面找到活照片的这款 APP， 我们呢直接打开它。打开 APP 之后，我们呢直接可以选择照片。我们点击这个照片说话的文件夹，打开，我们点击这个美女吧。好，选择过之后呢，大家需要调整一下你的图片啊。图片呢一定要撑满这个画面的全屏，可以在手机屏幕上呢直接双指滑动，把这个照片呢放大一下，稍微的旋转一下，把位置调整好，让它正好撑满这个方框。调整好这个位置之后呢，直接点击对勾，这样呢它就开始自动解析、自动计算人物的面部表情了。我已成仙，法力无边。自动解析之后呢，它就会生成一个动画。大家看一下，最底下有3排，有一个魔性配音、AI 配音和录制配音。如果你不想自定义配音的话，可以拖动这个屏幕，里边有非常多的动画模板，我们任意选择一个，比如说没人疼没人爱这个，我们点击一下它。没人疼，没人爱，我是地里一颗小白菜。这里边的模板非常的多，我们呢再任意找一个吧，找一个女青年，这个直接点击，大家看一下。因为这里边的模板比较多，我就不一一的打开了。大家呢有时间一个一个去看，看哪个比较好玩就用哪个。这是第一个魔性配音，你还可以通过 AI 配音的方式直接让它说话。我们呢直接点击 AI 配音。好，接下来呢你就可以输入 AI 台词。我们呢在这里面呢可以输一段话：天苍苍，野茫茫，风吹草低见牛羊。好，然后把这个文字输入之后呢，点击下一步，这样呢它开始声音转换。天苍苍，野茫茫，风吹草低的见牛羊。你可以选择任意一个配音，比如说我选择这个董飞。天苍苍，野茫茫，风吹草低的见牛羊。这样你就可以自定义文字，让美女说话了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还可以录制配音。录制配音呢，可以把你的声音呢直接录制进去。下面呢我录制一下，我们呢按住录音，直接录制。关关雎鸠，在河之洲。窈窕淑女，君子好逑。关关雎鸠，在河之洲。窈窕淑女，君子好逑。里边还有低沉、飘渺、快进的这些语音的特效。我们呢直接点一个低沉的，大家听一下。关关雎鸠，在河之洲。窈窕淑女，君子好逑。好，这里边的效果比较多，我们就不一一测试了。在魔性配音的这个选项里面呢，大家在这个图片上边呢会看到有一个调脸的按钮，我们呢可以自定义调整它的眼睛跟嘴巴的位置。我们呢可以点击调脸，大家看到了它的眼睛跟嘴巴呢总共有3个点，你可以调整这3个点的位置。如果说它的表情不太准确的话，你就可以调整这3个点的位置。大家知道这一点就可以了。下面呢，我们再换一个模板，直接保存就可以了。我们呢点击这个凭什么你一哭这个，我们点击它。凭什么你一哭就有求必应，我一哭就遭人唾弃呢？这个选择之后呢，我们点击右上角的保存分享，我们点击它。凭什么你一哭就有求必应，我一哭就遭人唾弃呢？计算过之后，这个视频呢就被导出了，但是它有一个缺点，就是视频的左上角呢会有一个水印。想要去除水印呢，大家可以通过我之前分享的几种去水印的视频呢，大家学习一下，把水印去除就可以了。视频保存过之后呢，你直接可以把这个视频分享到自己的朋友圈、新浪微博还有 QQ 空间等地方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可以订阅我的频道，有什么问题呢，在视频下方留言给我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此结束，欢迎来到蓝是星空，我是凌晨2点蓝。拜拜。